我打电话叫修理工疏通下水道，可是没有想到竟然被他黑修了。那天家里的下水道突然堵住了，我尝试了几次自己疏通，但是一点效果都没有。无奈之下，我只好拨通了维修公司的电话，请他们派人过来帮忙。对方告诉我，一名修理工会在1个小时内到达。不到1个小时，门铃就响了。我打开门，看到一位穿着工装的男子站在门口。他看起来30岁左右，身材高大，脸上挂着温和的笑容。他说：“你好，我是来修下水道的，我叫张成。”“你好，快请进，张师傅。”我礼貌地侧身让他进屋，然后带他走进了厨房。张成看了看堵住的下水道，点了点头，说：“别担心，这种情况不算严重，我来处理一下，很快就好。”他打开工具箱，开始熟练地操作起来。我站在一旁看着他忙碌的背影，心中不禁感到了一丝安心。也许是因为他的态度特别认真，也许是因为他的笑容给人一种踏实的感觉，我对他不由自主地产生了一种信任感。张成一边工作一边不时地和我聊几句。他问我是不是住在这里很久了，问起这个小区的环境，还跟我分享了一些他在维修工作当中遇到的趣事。他的声音温和，语气中带着一种亲切的幽默感，让我觉得格外的轻松。不到半个小时的时间，他就把堵住的下水道疏通好了。他站起身，擦了擦手，对着我说：“好了，现在应该不会再有问题了。”看着张成熟练的这个样子啊，我感到非常的安心。接下来我试了一下水龙头，水流顺畅地流了下去，我心里面不由得一阵欣喜。我说：“真的是太谢谢你了，张大哥，麻烦你跑这一趟。”他笑了笑，摆摆手说：“不麻烦，这是我的工作嘛，而且能够帮到你，我也很开心。”我看着他，忽然觉得他那温暖的笑容和认真的态度格外的令人感动。出于礼貌，我问他要不要喝杯水，他笑着答应了。于是我为他倒了一杯热水，我们坐在客厅里面聊了起来。我们聊了很多，从他的工作到我的生活，话题轻松又自然。我发现张成是一个非常有趣的人，他热爱自己的工作，对生活也充满了积极的态度。他讲起工作当中的各种趣事，让我笑得前仰后合，而我也跟他分享了一些生活当中的小插曲和烦恼。他认真地听着，时不时地给我一些鼓励和建议。聊着聊着，我渐渐地觉得时间过得很快，仿佛和他在一起的时光特别短暂，特别愉快。张成看着我，眼中闪烁着温柔的光芒。他轻声说道：“你知道吗？其实我很喜欢和你这样聊天，感觉特别轻松。”听到他的话，我心中不禁一动，脸颊微微的泛红。我也觉得和他在一起的时光非常的美好，非常的轻松，那种温暖和安心的感觉让我觉得特别珍贵。张成看着我，似乎察觉到了我的害羞，他轻轻地笑了笑，伸出手抚摸了一下我的肩膀，说：“其实人和人之间呢，有的时候啊，这缘分真的很奇妙。今天能够遇到你呢，我就觉得特别的幸运。”我心中一阵悸动，抬起头看着他，眼神中带着一丝感动和期待。我想，或许是我单身时间太久了，我竟然对眼前的这个修理工产生了一丝心动的感觉，也或许是他的温柔让我放下了心防。我轻轻地点了点头，轻声地说道：“说我也觉得很幸运能够遇见你。”张成微笑着，他将我轻轻地拥入怀中。那一刻，我感受到了一种前所未有的温暖和安心。他的怀抱宽厚而温暖，让我觉得自己被珍惜、被保护。我们就这样静静地相拥着，仿佛整个世界都变得宁静而美好。过了一会儿，张成轻轻地抬起我的头，眼神中满是深情和温柔。他说：“小宁，我不知道这是不是太突然了，但是我真的好喜欢你。我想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想跟你有更多的相处的机会。”我的心跳仿佛在那一刻加速了，我感受到他真诚的情感。我轻轻地点了点头，眼中泛起了泪光。张成，我也很喜欢你。或许我们的相遇有一些意外，但是我觉得这就是上天给我的礼物。他微笑着低头在我的额头上轻轻的一吻。那一刻，我闭上了眼睛，
心中充满了对未来的期盼和幸福感。我们两个人紧紧地相拥，仿佛世界上只剩下我们两个人。接下来的日子，张晨跟我开始了更多的相处。每当他有空的时候，他都会来找我，我们一起散步，一起看电影，一起做饭，生活中充满了甜蜜和欢笑。张晨的温柔和体贴让我感受到了一种从未有过的幸福，而我也在他的陪伴下变得更加开朗和自信。有一次，我们一起去了动物园，那是我们都很向往的地方。那天的阳光格外明媚，我们牵着手走在园区的小路上，看着各种各样的动物，心情格外的愉快。走到长颈鹿区的时候，张成停下脚步，转过身看着我，眼神中充满了温柔和深情。他轻轻地抚摸了一下我的头发，笑着说：小宁，和你在一起的每一天，我都觉得特别的幸福。我希望我们能够一直这样走下去，一起面对所有的风景和挑战。那听到张成这样说，我看着他，心中也是充满了感动。我轻轻地搂住了他的腰，我低声地说：我也是，张成，能够遇见你是我最幸运的事情。未来的日子里，我也想和你一起走过每一个晴天和雨天。我们就在这个动物园里面度过了一个美好的下午，每一个瞬间呢都充满了笑声和甜蜜。回到家以后，我们一起做晚餐，张成一边切菜一边讲述他工作当中遇到的趣事。我在旁边看着他，心里充满了温暖和幸福。那种简单的陪伴和细腻的关怀，让我更加确信我们的爱会一直这样走下去，直到永远。晚上吃过晚饭以后，我们坐在阳台上，看着天上的星星，手里面呢是张成刚刚给我醒好的红酒。张成握着我的一只手，低声说道：小宁，我知道我们的相遇很意外，但是我也很感谢这样的缘分。我想用我的一生来守护你，给你所有的幸福。也许是喝了点红酒，让我现在非常的敏感。听他说的这些话，我的眼中泛起了泪光。我靠在他的肩膀上，低声回答：张成，我愿意和你一起走下去，无论未来多么艰难，只要有你在，我一定会很幸福。他低头抱住了我，吻住了我的嘴唇。那一刻，我伸出双手，紧紧地抱住了他，感受到了从未有过的幸福和安全感。随着我们两个人的进一步的发展，然后我的衣服一件一件的掉落到了地上，从阳台上到客厅，再到卧室，到处都是我留下来的衣服，然后还有我们两个人热情的痕迹。我相信明天早上又是新的一天，我们两个人会共同迎来一个新的日出。那这个故事呢，是一位叫小宁的朋友给我们的投稿。那在这儿也是谢谢这位叫小宁的朋友。如果大家有这样的故事或者亲身经历，大家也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可以跟大家一起来分享一下。我们下一期再跟大家接着聊，拜拜。